姐妹们，一年一度剪剪子的时间又到了，今天我开始去剪剪子去了，看看一个篮子啊，一个提箩，看看今天的运气咋个样，能不能剪了，背都背不完，剪了提都提不完。到山上了，妹妹啊，好兴奋呀！走着路上感觉闻到剪子香了，赶紧剪去，走啊！一朵手下，咚嘟嘟啊！哇塞，第一朵青头茧带走，这是一朵什么菌呀？一朵麦秆菌，这里还有一朵小骨朵，两朵带走，带走。哈哈，有一朵扩桑菌。好好呀，这朵红菌子，小骨朵。是在心里，五月烟雨蒙蒙，徜徉中，百年桥和花尽尽。好了，又是一朵，噔噔。你好，小朋友，你好。嗨。带走，看看还有。小骨朵，有一朵晒干剪子的剪子。哈，有一朵红剪子，拿回家。终于望见一朵蜜糖芥了。金瓜芥呀，说错了。包子正宗的一朵青头芥。哇塞！直接是好到无法言喻啊！带走，继续，这片肯定多。晒干菌，超级正宗一朵青头菇，又是一朵晒干菌。哇，才好呀，这朵标准晒干菌子。又是一朵，嘿，加青头茧一朵，青头菇。桥面间，哇，青头菇，又是一朵青头菇菇，可惜淡了一丢丢。松毛卷。桥面接一朵嘟，萌嘟嘟的红卷子，又一朵小小的菌子，红菇菇。这里还有一朵，带走，拿回开始晒干。姐妹们，我来剪了30个小时了，剪得嫩些的，骡子多慢嘛，说篮子了，是哪个说剪子出的？你们没相信，走了这座山呀，直接是走了多少路？别打，回家，我回不来了。